2018全球华侨华人年度人物王中林。2018年10月22日，中科院外籍院士王中林在意大利获颁埃尼奖。埃尼奖是世界能源领域最权威、最负盛名的奖项，被誉为能源界诺贝尔奖。王中林成为迄今为止获此奖项的首位华人科学家。意大利总统马塔雷拉为王中林颁发奖章，高度评价王中林的科研成果，特别是纳米发电机和海洋蓝色能源技术对世界能源发展做出的重大贡献。今年57岁的王中林在纳米材料可控生长、表征和应用等多方面取得了多项有国际重要影响力的原创性研究成果。因为首次发明纳米发电机和自驱动纳米系统技术，被誉为纳米发电机之父。